海螺，哇，壳特别薄，你看能看到壳壁多薄吗？壳薄肉软。这是地龙小海螺，哎，地龙海螺来个一口闷哈，听听啊，苦奶干呀，都不是事儿。太贵了，慢转出，慢点。这块是苦胆给它去掉，这块的肝去掉，啊，去掉它口感要更好一些。中号海螺大概是这么大，一斤称15只左右的哈，说小也不小，说大也不大，正好的个头。你可以水煮个7、8分钟这样，也可以辣炒吃，都行哈。这个货外面基本现在是108卖3斤的，我给你哈，自家上的货给你的价格是99块钱3斤，下单再送2斤，995斤啊，995斤的哈。中号海螺，你点立即购买之后有规格可以选，你点一下选项就行了哈。然后小海螺，这个是小海螺了哈，这是小海螺啊，我就拿一个咱们对比一下。小海螺就是一斤称40只左右，中号海螺就是一斤称15只左右。小海螺价格要更低一些了，有选择你可以选啊，两个都很好。你要稍微喜欢大一点的，你选中号就行了。小一点的话，辣炒更入味儿。